我们都皇上的儿子，皇上的威望比儿臣高得多，皇宫的陷落就在眼前。刘珏啊，娘说你这次干得不错，这场无中生有的大祸是个千古奇冤。 是被江城那些奸人逼出来的，你快出城走吧。皇上只是一时糊涂，一切罪过都由娘来承担。刘珏。 能有你这样的儿子，娘觉得骄傲啊！母亲，你先去避一避，等着皇上的清醒。 奶奶，奶奶，带走他们。好，母亲，眼下也只能如此。母亲，你保重。奶奶，不要这样说，死是容易的。 活才需要勇气。皇后娘娘，你给太子备好香茗的衣服了。走，快走啊！快走，太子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奶奶，我们一起回来，我们走。 皇后呢？皇上派本官前来收取皇后喜寿，让她快快出来听诏。皇后已将喜寿留在那里，请大人取走吧。啊！
不得了，黄龙上吊了，快去禀报皇上。是的，陛下，太子是富古门司职田仁放跑的，臣欲斩田仁以正国法，可是御史大夫却阻拦臣。为什么？回陛下，田仁认为太子与陛下毕竟是父子之亲，何必逼他太甚？所以我正是在问你，为什么阻拦丞相斩首田仁？回陛下，田仁是千担之官，依汉律应该有陛下的圣旨啊，否则谁也不能擅自斩杀。田仁纵容反贼，丞相要斩是执行国法，你为什么要阻止？臣罪当诛，给朕拖下去。啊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立刻将田仁斩首。还有北军的那个人，老奸巨猾，坐守观望，都给朕腰斩喽！诺。所有太子身边的人，全部杀掉。追随发兵的，一律诛族。协从叛乱的，全部流放。真和年间发生的巫蛊事件，以及由此引发的一系列宫廷惨剧，使举国上下惊愕不已。刘彻也陷入了无比愤怒和极度伤痛之中。他遇到了执政以来最大的政治挫折。国家向何处去，成为一个谁也无法回避的问题，迫使他进行沉重的思索。真的眼力不济了，精神也难以集中。你来。陛下，这些上计都是各地刺史对新近发生的巫蛊之乱的表态。都是些什么样的看法？臣替陛下念一件吗？这样的官样文章有什么好听的？不过看守高帝庙的相关田千秋的上书却说了一些不同的看法。不同的看法。他认为是江充利用了陛下的信任造设奸计陷害太子，太子进不能见皇上，退则受制于奸佞，冤屈无处表白，难忍愤愤之心，起而杀死江充，事便出于不得已。他有没有提及太子动用军队？他认为子道复兵只不过是为了解救急难，免于受祸，太子居于正位，不可能有反叛之意啊。啊，他还说，别说了。拿走。陛下，田千秋的上书存档。有太子的消息了，快快快快禀报皇上，有太子的消息了，快去禀报皇上。什么事？陛下，是刘丞相来报，在呼县的泉州里发现逃亡太子的踪迹。
说呀。地方官吏已派兵前去围剿。怎么会在全九里？奴才也是刚搞清楚，这太子的儿子的乳母正是湖县全九里人士，想必太子的嫡系。你苏文道有一笔细账。奴才是对太子的野心早有所察。这陛下还是请丞相前来禀报。报什么？你大概以为这是给朕报喜吧。这禀陛下，太子拒捕，自缢而亡。团长，庄上，
缉捕义务工人员。陛下，此次胡虏入侵比近10年来任何一次都更为猖獗，金民损失重大，五原九泉两郡的都尉都战死了，韩公刚刚经历变故，匈奴也不甘寂寞，好啊，都来摸朕的底，朕要出兵。啊，陛下，臣领会陛下的深刻旨意，只是这已经是陛下第15次。这跟用兵的次数有关系吗？战争旷日持久，加之国内这几年天灾不断，又赶上去年立太子叛乱。臣以为朝廷对外用兵要慎重考虑，先要整顿汉廷内部制度。还是那句老话，欲战者必先安内呀。丞相认为目前汉廷内部何处不安呀？以陛下所言，若与匈奴毁灭性打击，那我汉军至少得需10万铁骑。据卑臣所知，丞相目前统辖的军马连3万匹也难凑齐。是啊，再者有作战经验的士卒也是越来越少，丞相是不是也有此担心？正是陛下。臣的意思是说，首先应该解决兵员装备军费上的不足，蓄势待发，因此胜算的把握更大一些。是啊，马匹之事还真是你丞相的分内之事。征伐大宛，有人私下散布说，真是为了几匹汗血马不惜劳师远征，现在知道了吧？若要兵符四夷，没有骑兵的优势，一切都无从谈起。朝廷现在马匹是奇缺，可朕早就让你丞相恢复马政，为何迟迟没有下文？这个
养马者免除差役的政策要立即恢复，不能再拖了。臣立即着手实行。朕等不到你把马匹凑齐了，世上哪有这么十全十美的事儿？二师将军，臣在。没有十万精骑，你就不能出关，不能打胜仗？朕不信。只要陛下决心已定，即便赴汤蹈火，臣将效死执行。诏命，诏任二师将军为主帅，率七万人马由五原出击，御史大夫商丘城率两万人马出西河。二师将军此次远征是受命于危难之中啊，这有什么办法？你也看到了，老人家那股子劲儿，分明是打得赢要打，打不赢也要打。人老了，固执多疑，你说这不去能行吗？哎，你没看见皇上苍老的连讲话都费劲了？哎，如果昌邑王现在还不能确立王储的位置，万一他老人家一口气上不来过去了，二师将军又远在塞外，只怕这朝廷局面就很难掌控了。现在魏太子已经被皇上搞掉了，丞相应早做准备，以应付突发事件。如果我不在朝廷之时，皇上万一厌驾了，丞相可联络这些人，都是些我多年的至交啊。好，当然所有的办法莫过于以丞相说服皇上立昌邑王为太子为上策。所以二师将军此次出征一定要打赢，不仅要赢，还必须赢得漂亮，赢得满朝文武都闭上他们的臭嘴。这样一来皇上的心气就顺了，二来二师将军方可成为真正朝廷的脊梁，成为无可替代的首功大臣。听令，天子出军，顺应天意，执法如山，从命者赏，违命者罚。特颁此将令，诸位与本帅一同出征。征和三年的对匈出兵近乎悲壮，当时汉朝已陷入内忧外患，巫蛊之乱的伤痕尚未平复，由于官吏横征暴敛，泰山一些农民起来反抗，虽未成事，但刘彻已年迈多病，汉朝国势处于风雨飘摇之中。还有脸跟朕提这些事情？这也是你丞相可以过问的吗？臣罪当诛，臣罪当诛啊！还有你经手的那些巫蛊案件，满篇夸大不实之词。陛下，牵连了那么些人，可没一件是查验确凿了的。你说说，你这个丞相就拿这些个子虚乌有的卷宗来对付朕？拿回去送审。诺，陛下，臣遵旨，臣遵旨。李，记住，不要以为自己是刘姓宗亲，就认为你这个丞相比别的丞相高出一等来。还是安分守己的好。又是一件啊。什么一件？
替太子喊冤的折子呗。等待会儿霍光大夫来了，要不要对他通报一声？霍大夫是那么谨小慎微的人，他有胆量向陛下那儿递吗？你怎么知道他谨小慎微？你不信啊？一会儿他来了，你就可以看到他准从这里进门，到这里转个弯儿，哎，走过来，在这儿站住，然后问都有什么可以给皇上看的。哎呀，说的真像，学的真像。哎呦，来了。都有什么可以给皇上看的？你们笑什么？有什么好笑的？是这么回事，近来各地替太子申冤的特别的多，我们几个在打赌呢，说霍大夫敢不敢把这些交给皇上。这样的奏章有多少？一大堆呢，这些都是。哦，太多了皇上也看不了，多了看了他也会反感，你们能不能在当中挑选一两件写的比较好的再呈给皇上？霍大夫的好是什么标准啊？是啊，一是写奏呈的人身份要合适，二是措辞要温和一些，不要太激烈。我这儿倒是有一份，还是看守高帝庙那位田千秋写的，其内容与上次的文章大体相同，只是写的比上次更为恳切。太子的民军跟丞相的官军在长安城里血战五日，这五天里二师将军在何处？长安城里发生这么大的事变，作为朝廷的当家将领完全无声无息，岂不是怪事？臣后来听说二师将军当时在自己的封地休闲垂钓。李光立的封地离京府不过百里，作为亲家，刘旭毛难道不向他通报？陛下的意思是二师将军有意在避嫌？仅仅是避嫌倒也有卫青的谨慎，只怕他跟刘旭毛约定在先，由刘旭毛出面与太子死拼，替他的政治图谋扫除障碍。图谋？刚才刘曲茂还话里话外的向朕暗示，尽快立昌邑王为主。朕以为他们此事还说不出口，可他们还是说出口了，可见其是急不可耐。你说朕怎么能不把他们两个人调开？李广利虽然没有卫青、霍去病的天赋，也还是堪用将才。朕多次给他递过话，专心治军，不要搅揽朝政，可人家就是不听。那你有什么办法？霍光，你就记住，为政之道是处理众人的事，有利于众人是件大道理，大道理就要行大道。可现在就是有这么多的人，有些还是朕身负期望的人，偏偏不行大道，专行小径。你暗中派个人去盯着刘曲毛。是。平身吧。谢陛下。陛下，这儿。
二师将军的主力在逊吉山东南击破匈奴，右大都尉及赵信部，按军报所说，已经追到了范夫人城，也就是这儿。二师将军出战前还底气不足，这不是打得很好吗？是啊，陛下。丞相说很难凑齐三万军马，朕看这不是还是凑齐了吗？嗯，可见丞相还是藏了些东西的。臣只是领会陛下必战必胜的信念。领会了就好。船长，派出使节犒赏此战有功将士，告诉二师将军，朕非常满意。遵旨。你们这女人呐，心里就是存不住事儿。嘿，你看，这不已经是柳暗花明了吗？二师将军一旦凯旋班师，我看着朝廷里，哼，还有哪个敢在皇上面前给我刘屈毛上眼药？还有我的功劳呢。往下看下去，越看越灵，现在的一切衬语都显示出来了。遵皇上的密旨，霍大夫在丞相的府邸中安插了细作，综合所有密报，丞相夫妇确有不轨之徒，丞相夫人指使巫人四射制作真谣诅咒皇上，丞相也在李广利将军出师前合同密谋，欲拥立昌邑王刘伯继承帝位，并且拟定了其同党的名单，这个名单现在已被我们所获得。他柳去毛在找死。朕几次把话对他说的已经很明白了，可他一字也听不进去。现在看来，当初他之所以逼太子于死地，这背后确实是有一场阴谋。那个江冲的来历不寻常，他们是在为自己的图谋扫除障碍。刘屈毛、李广利让朕晚年丧死，朕也要让他们断子绝孙。廷尉，臣在。给朕用最严厉的手段严惩刘屈毛全族，让他知道什么是因果报应。陛下，那么李广利将军没什么好姑息的，把李广利一家也都给朕逮捕入狱。李广利将军现在身处前线，而此时处置他的全家恐怕什么？朕要看看他到底是大忠还是大奸。抓起来。诺。昨日害别人，今日又被别人害了。当刘彻意识到巫蛊案的确是一场冤案的时候，他毅然诛灭了刘屈毛、李广利、苏文以及江冲的家族，将那些参与陷害太子而立功封侯的人诛除殆尽。刘彻在长安修建了一座追怀太子的思子宫，在太子遇害的湖县又修建了一座归来忘思之台，以寄托自己的哀思。
而大胆上书为太子直言鸣冤的小吏田千秋，一年后即被破格任命为丞相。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，你怎么来了？出了什么事？站起来说，到底出了什么事？你们都下去，说。晴天霹雳，晴天霹雳啊！皇上怎么能把一名正在作战的军事统帅逼至这样的绝境呢？这太蹊跷了。你所能想到的，皇上无一不事先想到了。在他看来，临阵倒戈也比你得胜回朝更容易对付。如此说来，将军眼前只剩下一条路可走了。你的意思是？我听说匈奴的新单于十分珍爱汉朝的将才，赵信、李陵都在那边深受重用。投降匈奴人？不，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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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，我还不至于像他们那么下作。将军，没有其他的路可走了。如果我找到了匈奴的军队，再与他们打几仗，哎呀，将大单于赶走，我们就割据塞北，何必再称臣于任何人呢？哎呀，将军，这样好吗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反正七万大军在我的手里，传令三军，停止班师，重整战斗队形，立即寻找匈奴军队，全力一拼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哎呀，将军，立刻执行。臣叩见陛下，臣叩见陛下。没有什么可报的。李广利由班师途中猛然掉头，大军全速向北推进。在这儿，大军再次北渡至居水，击破左贤王，并击杀匈奴右大将，匈奴军队死伤惨重。还有吗？哦，这是刚送来的军报。二世将军，他这是在拿我汉军士卒的生命抵他自家的脑袋。所有的结局，唯有这自私的邪兆，朕没有料到。唯有这自私的邪兆，朕没有料到。孤军深入，孤注一掷。Thank you.
毕竟仍然在盛世之中啊！什么盛世？他只是要叛变，要取代匈奴，割据塞北，称王称霸，与我大汗朝长期对抗。 李广利禁止燕然山，被匈奴单于亲自率领的八万军纪拦截归路。李广利投降匈奴，但是仅仅一年之后，这个叛徒便被匈奴的南宫胭脂借故杀死。巫蛊事件真相的显露和一系列惨痛失败，使刘彻陷入了痛苦深刻的反思之中。 我还在等待，我不知道为何人只言只语轻。